天气预报说午后会有暴风雨，然后接连几天都会下雨。赶紧跑来爷爷家，摘些蔬菜水果备着，摘些生吃的辣椒回去蘸酱吃。哥哥种的西瓜又结了一个，黄瓜藤也开始老了，新结出来的黄瓜越来越少。绿豆长得不错，到秋天的话就可以收了。草莓等到明年又可以摘了。它的果子去哪了？果子。在下雨之前，到山上摘些西瓜和小甜瓜。小瓜长得很好，都给摘回去。现在韩国超市一个小瓜卖2000多韩币。自家种的更新鲜，吃起来也更香。这个可以做？牛不是拔。爷爷奶奶也抢在下雨之前把辣椒给摘了些，能摘多少就算多少了。黑压压的云朵已经压过来了，得抓紧时间了。西瓜淋过雨就不好吃了，得赶紧把熟的给摘了。可以的。没有熟的东西，先不要摘。自己裂开了，你看它。OK。碎掉吧，这就当碎掉吧。它自己掉下来了，抱出去。这个西瓜长长的，很好玩哎。西瓜被虫给吃了。摘着摘着，雨点已经开始落下来了。现在天气也不再像前段时间那样热了，西瓜、小甜瓜也结得差不多了。奶奶让把熟的都给摘了。小甜瓜现在熟得很好，吃起来也比较甜脆。前段时间这些藤子还翠绿翠绿的，现在都已经开始变黄了。
回来把辣椒给洗洗，放烤箱里烘干。这辣椒特别辣，洗的时候一股呛人的味道。放烤箱里烘干后，就可以磨成辣椒粉了。韩国人做菜少不了辣椒粉。洗辣椒的时候不戴这样的防水手套的话，会把你的手辣到怀疑人生。新鲜摘回来的辣椒都要这样洗洗，把身上的泥土洗干净，然后再放到烤箱里。洗的时候顺便把叶子坏的挑一挑。洗完辣椒后就准备吃饭了。看看韩国人家普通的一餐，餐桌上都有些什么菜呢？凉拌茄子，把料放齐了，就这样抓吧抓吧就可以了。苏子叶、牛骨汤、豌豆饭、萝卜叶泡菜、拌茄子、虾酱、黄瓜泡菜、炒红薯藤、